Hi, I'm James 您 Devine. 好，我是 DPI 公司的 James Devine，来给您介绍一下无船承运人服务协议，或称 NSA。2005年1月，联邦海事委员会建立了新规则，允许无船承运人以保密的形式与客户定下其服务的条款与条件。这种特别的合约名为 NSA， 可包括仅用于该 NSA 内的货运的特定运价。在此视频里，我们将会解释何谓 NSA， 包括其对无船承运人的好处，并解释登记 NSA 前需要符合什么条件，如何登记或修改 NSA， 以及如何在我们的网站上查看已登记的 NSA。当贵公司向海运承运人或别的无船承运人购买运货服务，而您又转卖此服务时，贵公司就扮演了无船承运人的角色。您向客户所收的运价就是您的卖价。按照联邦海事委员会的规定，此运价必须做记录。记录方式有3个选择：运价费、无船承运人协议运价安排，或称 NRA， 或无船承运人服务协议，或称 NSA。NSA 是无船承运人与客户之间的书面合约。NSA 允许无船承运人向客户提供个别的合约。NSA 内包含的运价费不必当成公开运价费登记在运价本内。所有 NSA 以及其修改本均属保密文件。所有要用 NSA 的无船承运人必须先用 FMC 78表格登记。DPI 公司会自动为我们的新客户向联邦海事委员会注册，客户即可开始使用 NSA。 Here at DPI, DPI 公司会为每位会员订做一份 NSA 模板，其中会清楚地解释如何按照联邦海事委员会的规则准备一份 NSA。DPI 公司为会员订做 NSA 模板，并显示在此处。每份 NSA 的重要条款为起运港、目的港、货物、最低运量以及 NSA 的有效期。若贵公司愿意， DPI 公司建议您将 NSA 的草稿传给本公司为您审阅。把 NSA 传给您的客户签署。把完整的 NSA 传给 DPI 公司为您登记。本公司会仔细审阅所有 NSA。在顺利的情况下，登记 NSA 就像在运价本内登记新货物运价一般容易。自从2005年联邦海事委员会批准使用 NSA 开始， DPI 公司处理过的 NSA 已是数以千计。NSA 登记在您的运价本200内，此运价本是在您第一次登记 NSA 后登记的。
登入后，请点击 Members， 再点击 My Tariff。从这儿点选运价本200，再点击 Select。运价本细节显示在 Tariff Details 分页上，运价本规则显示在 Rules 分页上。点击 NSAs 分页，查看所有已登记的 NSA。NSA 编号包括修改本编号显示在第一个栏目上。简要描述 Brief Description 显示货物描述。您可按照 NSA 编号或 NSA 的任何条款搜索列单。点击连接以查看 NSA 细节页面。此页会显示 NSA 所有的重要条款。点击 History 按钮，查看 NSA 以往修改过的版本。用存取日期查看以前或将来的 NSA。您也可点击 NSA 列单内的 History 按钮，查看 NSA 以往被修改过的版本。DPI 公司并不是律师，因此不能提供法律意见。不过，作为运价本登记者以及联邦海事委员会的从业员，我们能协助您准备一些可提供各种富有创意的定价和服务选择的 NSA。在传给客户前，请先用 DPI 公司的模板准备一份草稿给 DPI 公司查阅。我们期待您的来询。